但所有人都希望我放下心中委屈，顾全大局。唯有你在乎我的感受，今日谢谢你了。不必这么客气。我知道你今日所做是想帮我化解心中的郁结而已。无弊之事虽了，但所有人都希望我放下心中委屈，顾全大局。唯有你在乎我的感受。你之前没告诉我你的真实身份，一来怕我受到拘束，与你不能朋友间平等来往，二是也知晓我厌恶朝堂，更喜欢江湖的自在与无拘无束。之前我觉得你心计繁多，不过如今看来倒觉得也是应该的。只是处于权力之争，以你的性子想要的应该不只是雍州，到了那个时候，不知你我还会像现在这样一般吗？不过你不一样，你还有一个身份，若是有一日呢，你真的只是黑狐狸了，那个时候我倒是还愿意跟你争一下这个白风黑犀的名号。师妹病已经好了，我答应她明日就去巫山了。一路珍重。一路珍重。走了。我身处朝堂，你该属于自由自在的江湖，还是不要将你牵涉起来为好。黑狐狸，你若只是江湖中的黑狐狸该多好。